2020年8月24日，星期一，天气阴，有大雾转大雨转晴，心情呵呵。昨天晚上经历了人生第一次露营，失败。不失败啊，你是存活下来了。早起看心心念念的云海，失败。早上起来还有最后一项日程，徒步原始森林。早上7点收拾好帐篷，实在没地方去，我们就直奔景区啦。整个哀牢山就是个无人的山谷，除了我们再也找不到第3名游客。不仅如此，连景区的工作人员都没有上班，我们索性就明目张胆逃了个票。你已进入原始森林是森马屁沟马屁沟马路沟，不好意思啊，看着那马屁绕了好一会。这边原本应该是能看到整个山坳，这里叫金山垭口，但是因为云雾太大了，只能看到这样的场景。我从来没有那么大早上逛过这么恐怖的原始森林，漫天迷雾，只有乌鸦和一些不知名的鸟儿在叫。树林里的树木长满了青苔，不同层次的绿色包裹着大地，而又被大雾笼罩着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小罗哥竟然告诉我不行了，我要上厕所。这么大个森林，哪里不是天然厕所？一个大老爷们还害羞什么？人有3急，就地解决。何况这个景区真的没有其他人。小罗哥跑去上厕所了，一个人走到这里还挺可怕的。赶紧走。越是害怕的时候，越想走快，就越觉得后面有人在追。我真是头也不敢回，只听到自己的脚步声。小睡不加竞走，我内心真的是慌张的。男朋友太靠不住了，所幸10分钟后，隐隐约约看到了售票处的建筑。有车的声音了。不容易，终于到了。告别这里。我真的是来正经旅游的，不是来冒险的。都说旅行是最能考验情侣是否合适的方法之一，因为旅行中的各种意外实在是太多了。这不，下山的路上我们竟然遇到了泥石流了，可怕！这里应该是这2天全冲垮了。真的是泥石流，我的妈呀！你看，排起了长长的队伍。有石头在下边，要特别的小心。看一下旁边这里塞了多少车了。我们其实运气蛮好的啊。是啊，我就说没有堵在这一边，我们是可以走的那一波。其实他们上去更麻烦，而且我们刚好过来就遇到了这一波下去不用等太久。因为小 Polo 的底盘实在太低了，已经被插了好几次，再这样下去，他11岁就要寿终正寝啊！可没走半小时，又够了，我好困好累，我的腰好痛，又饿。幸亏男生要快乐真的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。跟了一队50神车后，他竟然我们这6台车，我后面还有1台，我们像一个车队一样，一串一串的。原计划今天抵达普洱市区休整，我们心血来潮，直接杀到版纳。全程500公里，我们花了将近8个小时，可见这山路是多么的难走啊！到城里后的第一件事情当然是，今天好像什么事都不用干了，因为我们的车刮了几次底盘，好像刹车片感觉有问题，离合也有问题，油门反正也有问题，所以现在过来这边检修一下，然后看一下是什么问题，可能这2天就要步行了，或者是打车吧。不过极大可能我们俩就是暴走吧，然后先在市区里边逛一下。果不其然，连续换了2家检修厂之后，前刹制臂、下球头、4轮定位、前轮换胎，一套下来就是1200。今天实在是太惨了吧！还有，这一不小心又到了城市，进城后真的是我们拍摄的死亡地带，那就躺尸2天吧。